吃了吗？你看这真好吃这，吃哎！你尝尝，我跟你讲，这上回那人吃掉，剩的给我吃的，真是好吃的很。真好吃螺蛳粉，你那都一直接受不了，你啥都能吃，为啥都吃不了这个嘞？你尝尝哎！我以前不吃这玩意儿，我跟你说。你看爸，你看妈几个吃了多久，吃了多少？你咋不吃了？你这个，好吃的很，真的。你尝尝，你吃一点尝尝，我还能饿死了。你要不吃，你都不是个男人，我跟你说。尝一口。尝尝好吃的很，反正你鼻子也闻不着味儿，吃吧。真好吃。哎，有一点出息让呗。我吃过蒜子肉。你吃蒜你都吃了了，你那吃螺蛳粉你接受不了吗？你都，你啥香？哎，这好了，你绝对猜不到我弄的啥，看，乖乖。我的乖乖，我的光螺蛳粉咋能真臭啊？这香的咋臭？榴莲你也吃不了吗？真香。香美美的咋臭啊？不甜啊？这个成人制菜，这个成人制菜俺罢了。看着咋样？乖乖哦，这烤的看着外焦里嫩的，看好的很。哦，软糯的看。是的。好吃吧？真好吃。吃不下去，要弄这粉差不多。给你那点我才买的可乐啊，你尝尝。哎，只要喝咱呗。这是我在抖音商城秒产品档买的百事可乐，经典美味，畅爽带劲，这些都不到9块9。我还买了好多小零食、小饮料，点商城进入买啥便当或者点评论区就能买，还有超多优惠券限时发放，抢到就赚到，就在评论区先到先得。不来，我也去买。哎，我不吃不着嘛，真吃不下去，我走不着嘛。走哪去？你不会吃这吗？你不是走了还有哎，对，这两个我都忘介绍了，还有这个蒸蛋，你尝尝榴莲蒸蛋，给一点榴莲味都没有，你尝尝。干天活了不吃一啥吗？不饿吗？对呀，你叫啥饭的啥该吃吃，吃饱填饱肚子管。尝这饺子，你看我几个，我跟你讲，我心里手巧，哎呦，我管媳妇，我这是配锅子，你看这，乖，里边不是榴莲的吗？榴莲我长得还有糖甜，放心，你叫俺妈尝尝。榴莲咋着的？榴莲的。对呀。好吃。爸，你再吃个包子，你尝包子咋样？你看我这包子包的，跟咱小笼包有啥区别？你看。不赖。咋样？我这面我也没有你那咱家自己弄的面，我有单独弄的面，只有单买的面才能弄出来这样的。好像这里边还是还是榴莲吗？你那这接受不了一点榴莲嘞。榴莲有啥的？这多香的东西！你看这个蒸的真好看。是的，你看这蒸的。你看这饺。这饺你看。你看，跟咱小笼包一模一样。你看，哎呦。这大贵价钱买的，你咋不吃的这？你要是一个榴莲花多少钱？花100多。真是。哎，我不吃个蒜瓣子我都压不下去。我还是好奇，你蒜瓣你都吃下去了。哎，对，你尝尝这蛋，真的，我骗你，我是尝尝小狗的，你尝尝可好吃。做的怪有花样的看。你这样可不容易。我第一次见榴莲壳蒸蛋的。我哪都感觉啊，给你家做饭始终有一个不满意的，好神奇。咋样？还没吃好吃的。你吃过是？还没吃好吃的。哎呦喂，一次服从性测试。